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看看留言吧。我们来看看昨天观众朋友都给我们留了什么言哈。第一个朋友 Stan 他说什么呢，说物以稀为贵，当你越怪也就越有名，不知道神的可怜的人只能这样来增加自己的价值，为他们祷告。怎么你看这觉得怎么样？我觉得说的很对啊。是，你可以看到在世界上的价值观的话，如果你要是想出名或者你想怎么样的话，就会有些人专门的把自己弄得很怪，他就是很奇怪，所有的东西都按照普通的常识反着来，然后这样的话你一下就会变得很突出。但是这样的话他们到底在追求什么东西，就是价值观从一个根本的方面就是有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说的实在是说整个左派的一个重点，你各位可以想想看，就是差不多80年代的时候，马丹娜这个女的，对不对？她那时候就穿个胸罩开演唱会，穿个胸罩录 MV， 然后穿个胸罩怎样的，然后那时候就全球就觉得说，哇，这个实在是太新潮，然后太 offensive 了，一个女的竟然做出这个样子的事情来。然后呢，之后她就大红大紫嘛，觉得说，哦，这个女的很敢讲，很现代，很前卫。那现在你去看的话，全部每一个影歌星，你都一定要什么露点啊，然后几乎是全裸啊，或者现在好像什么穿胸罩唱歌跳舞已经变成非常正常的事情。对，然后那个你要红的话，像那个 Paris Hilton 就是 sex tape，在别人面前做爱，然后都录就给全世界人都看到，然后 Kim Kardashian， 然后跟怎样怎样怎样的，我们的世界已经被影响到没有办法再冲击了。这样子的一个变态的行为，这样子的一个无耻然后没有廉耻的一个行为，已经变成这个世界的 norm 了，已经变成这个世界的平常了。那这个就是我们想要扭转的东西，因为他们这个样子认为说他们可以增加价值。从60年代开始，这个东西就是帮这些人增值的一个方法，但是现在这东西已经到了一个顶点了，你只能再吸毒，然后再嫖妓，然后再性贩滥，你跟一个人 sex tape 不够，你要跟一群人一起 sex tape 才够，你就是你只能用这个方式来得到更多的掌声，来得到更多的这个关注啊。对，那这个就是现在最大的问题。那这不但影响着这些影歌星，也影响到我们的一般的老百姓、小孩啊这些东西啊。你知道，在我青春期的时候，那听那些歌，哪有什么积极向上的正面的，没有啊。我被爱情伤了，那你说那十二三岁哪懂什么爱情啊，那就是不懂不知道啥玩意儿。但你听歌，你天天听都是歌，年轻人就喜欢唱歌嘛。你说如果那个时候要是接触到敬拜神的音乐有多好、yeah. 但是并没有，当时灌到脑子里面每天都是那种垃圾思想，什么我在学校跟谁谁谁谈恋爱了，什么我看他一眼我就心动了，怎么怎么地。那你知道你每天听这种东西的话，学校里面谈恋爱的事情就慢慢变得很多啊。我从上初中的时候我就听说啊，有两个人谁谁他们从小学就开始谈恋爱了，我当时还被吓一跳，我想说妈呀，小学谈恋爱，这上初中的我都不知道谈恋爱是什么东西啊。你知道吗，这都是受这种文化的影响啊。看电视一打开电视就亲嘴儿，你这怎么弄？嗨嗨，哇！所以说，物以稀为贵，这句话我觉得说的很棒。现在稀有的是什么？现在稀有的不是他们那个样子的人，稀有的是我们这个样子的人哦。对，稀有的是有正确价值观，然后想要去做好事，然后想要把正确价值观传达出去的人。所以说，在这个时代里面，我们才是真正的反抗军。然后我们是可以影响年轻人说，你可以做得很好，你可以不用离婚，你可以不用去做这样事，你可以不用吸毒，你可以活出更高的自己，有一个价值观的这个人的人。对，就是我们是可以给他们提供很多这些方面的信息，然后让他们知道怎么能够变得更好。因为在我年轻的时候，没有人告诉我要怎么变得更好。对，从来没有人跟我讲过。对，你只有什么小 S 啊，才刚有开始。对啊，就是，然后每天就看这些，就说哦，原来讲别人八卦是好笑的。哦，原来你可以在背后说人坏话，原来你可以在人面前然后很mean去讲别人的缺点或者怎么怎么样。就这种东西是不是变成了替代了一个真正的一个价值观？所以说我们保守派要把握这一次的这个机会。我们现在好像是被打压得很惨，但是这个就是我们最好反击的机会，然后这个是最好就是
你跟神的关系，然后你祷告的方式，还有各方面，现在就是可以真正影响年轻人的一个时代，然后你可以大量的去影响年轻人。对啊，所以说不要觉得说很灰心或是怎样，把我们的视频传出去，然后把这些声音传出去，然后亲自的去跟这些还没有被摧残的小孩，然后告诉他们说，你可以不用变得跟那些人一样，已经被摧残了也行，告诉他说你不用再过着这样的生活，回来吧，神张开怀抱等着你，是吧？对对对，现在就是最好传福音的时候，所以大家不要觉得说很灰心。好，第二个，这个过圣诞节也无妨。毕竟我就是因为圣诞节有同学带我去教会，我才认识主耶稣的，得着新生命。哎呀，我看到这样的留言，我就觉得说哇，好棒啊哈！因为一般教会呢，在圣诞节这一天会做一些庆祝的活动，尽管大家都知道哦，这个跟主耶稣的诞生并不是说同一天的事情，但是我们知道的是，世界的人他们需要了解圣诞节到底什么东西。你像在中文里面嘛，圣诞节，圣是谁呀？但是诞生了嘛，节日，谁诞生了节日？耶稣嘛，对吧？你就借着这个机会可以跟他们传福音呢，就说耶稣怎么出生的，然后怎么样带到教会里来呀，大家一起看看表演，然后吃吃饭，我觉得是很好传福音的方式。Yeah， 那很多人会觉得说什么圣诞树啊，然后是什么东西，什么男人的生殖器啊，然后上面挂那个东西啊，原本是什么罪犯的舌头啊，然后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那这些东西或许都是真的，然后也是有历史的证据讲说这个都是真的，然后或许圣诞节真的就是一个pagan holiday， 但是圣诞节带出来的东西常常是带人信主的，我相信这个人也是，这个人他就说他就是这个样子信主的嘛。 对我来讲，圣诞节是一个充满感谢的一个节日，每一个人在教会里面，然后每一个人遇到彼此就是我看到你，我很感谢你，然后我感谢神你在这个地方，然后我感谢我生命中有你，然后你会寄什么圣诞卡片给彼此，虽然我自己从来没有寄过啦。这个节日是要来让大家更凝聚的，就像说，你不知道带我们去海边，你去海边，你很多的时候，大部分的人就是像我也不想出来晒太阳，我也不冲浪，我也不那个，但是我喜欢去海边，为什么？因为大家都是开心的。大家都是面带笑容的，对。那圣诞节的话，就有点这一种的感觉，而且节日氛围很浓厚哎，从现在就开始了。你说那感恩节，妈呀，还没过咋地呢，圣诞节来了，就大家都开始这样说。而且圣诞节是一个真的是给了所有文化的一个节日。你想想看，真的，对，哪都有。中国你无神论也是圣诞节，对。日本也无神，他们信了一堆乱七八糟的神，他也过圣诞节。韩国也是圣诞节，就是圣诞节这东西已经算是一个全球的文化了。那我们就是可以利用这个方式来去传福音。所以说，不是你不要说什么，你去 condemn 就是过圣诞节的基督徒各方面的，你反而就是要趁着这个机会，好好的出去。走出去你的 comfort zone， 然后去传福音。第三个，百合花，我很早就知道澳洲有一种集中营，就是给没有打疫苗的人抓进去集中营。今天新闻还是让我震惊。每天的新闻我都觉得还挺突破底线的，经常会让人震惊哈。没有想到说很多时候政府会做出这种事情，然后尤其是好像代表西方文明的一种政府，以前我对澳大利亚其实并不了解啊，而且我身边也有人是移民去澳大利亚的，然后也有亲属什么是在澳大利亚，就是很早就去那边，然后长大什么的，所以就感觉说哦，澳大利亚要华人很多啊，然后就是西方文化吧，但是没想到说越来越共产主义化哈。对，那澳洲这个东西真的是还蛮可怕的。我相信在台湾的人应该很多都有去什么那澳洲打工游学啊。像说台湾人移民的这个方式啊，就是你如果没有办法来美国的话，你就去加拿大；如果你没办法去加拿大的话，你就去澳大利亚。是这样排的呀，所以一二三名嘛，美国是首选，加拿大排第二，然后第三是澳大利亚。对对对，那澳洲又有一个特别的一个东西，因为澳洲的话，他们的形象是很好的，对啊，他们的环保的概念啊，还有各方面是非常非常浓厚的，而且他们的公司不像美国的公司这么有野心，美国的公司就是他只要开一间公司，他就想要就是哦，我要把东西卖给全世界或者怎样。澳洲的话，他们就是哦，我在澳洲好好卖，然后有东西的话，我卖给美国就好。通常都是这个样子，那所以说大家对于澳洲的人的这个印象都是很好的，
那现在出现的这个事情，你就知道说澳洲政府其实就是一个集权政府，不管表面说在民主，不管表面在开明，但是他到了可以抓到权力的时候，他就是会把所有权力抓起来。所以说我们不要去相信任何政府说他会把这个东西给你，然后他会把免费的东西，哦，这澳洲政府绝对不会，哦，然后一个政府绝对不会倒闭，或者是绝对不会独裁，我们的宪法很完整或是什么之类的，其实这些都是错误的想法。因为他要集权的时候他就是会集权，对对，唯一可以保护这个东西的就是人民有权利。什么权利？持枪权。就是美国宪法里面人权法案十条，一开始写的十条，如果没有第二项的话，其他九项都没有任何意义。如果你没有办法保护你自己的话，其他任何东西都是政府可以随便拿走的。那澳洲的人民就是失去了这一点，在好像80年代90年代初期的时候失去了持枪权，之后就变成这个样子了。政府只要一有机会他就可以把全部拿走，而且政府只要一掌控权力的时候他就不会再还给你了。那么澳洲这一次发生的事情，把人关到集中营里面， unless someone stop it and unless Australian stop it， 那个集中营现在是关 COVID， 以后会关什么？之后会关什么？那个地方就是一个这个 facility 嘛，对不对？就是有人会被关进去，所以说大家就要小心这一点，然后不要觉得说政府会给你任何的好处。对，就是不要那么天真了，然后都是用温水煮青蛙的方式。你说九十年代初期把枪给夺走了，慢慢现在发展三十年了，三十年慢慢发展成这个样子，可以把你关到集中营里面，这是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对比，但是它就是慢慢在三十年中去做的事情。Yeah. 这个是很可怕的，所以就是要注意，然后要尽力的维持。很多人就说你们右派是真多啊，人家什么说一句什么什么你们也要怎么样，不是，因为你会看到这些事情就是往这个方向发展，当然要从每一步都要把它给禁止住，不然的话你再过三十年，搞不好像美国发展速度用不了三十年，可能很快就会产生一个什么集中营或者什么之类的。对啊，那各位不要说什么澳洲纳粹那个时候夺权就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哦，治安不好，所以说我们要把所有枪 register 起来，然后呢，枪 register 没有用哦，我们要枪要先注册跟人对起来。对对对，然后呢 ，register 之后犯罪率还是没有往下降，那现在我们就要把某些枪拿走，就某些类型的枪啊，杀伤力太大了，不行啊，然后你们就不能有了。对，我们是为了你们的安全，所以就拿走。对，之后就全面禁枪，之后他就开进去，然后把所有犹太人抓起来，犹太人的枪全部不见。那这个东西的话，你不只是在澳洲，还有德国这个样子。中国一开始革命的时候，毛泽东也是说，枪杆子里出政权，人民手上要有枪，或者还是怎样之类的。他夺权了之后，一样全部夺走。所有革命都是这个样子。哦，我把权力给你，等到我有权力的时候，我全部都拿走。所以说，我不是在说所有政府都是坏人，但是我们要让政府唯一没有办法做坏事的方法，就是把那个政府缩小到它不能干扰任何人的权利。好，那接下来呢，还是我们的传统哈，给大家奉上这个神奇传播为我们大家提供的非常非常好看的传媒的小动画片。昨天那个你看了没？看了，好好看哦。对，真的。对啊，这怎么那么好看呢？然后讲的都是一些历史的事情，然后用这种动画片的方式让我们来了解哈，我以前从来都不知道哎。然后我就觉得说哇好棒哎，这么长时间的动画片其实童工做起来非常非常的辛苦，他们要花很多很多的功夫哈，所以今天再给大家再来送上一集非常非常好看的夕阳豪杰爱神州。好，那今天我们节目就到这里，我是菲丽莎，我是伊森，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拜。
学民放火烧房子了，顾姑娘快带着学生往后门逃，孩子们快跟着我来。芙蓉和爱豆还在里面，你们先往大街上跑，我会去找他们。芙蓉，爱豆，可是我好害怕，我跑不动了。芙蓉不要怕，老师背你跑出去啊。你先自己往大街上跑，我回去找爱豆。爱豆，爱豆，当时我的脚很疼，我跑不动了。来，爱豆，老师背你出去啊。看，那里有个洋鬼子。爱豆，不要怕，我们很快就会到一个再没有眼泪和痛苦的地方了。哎，杀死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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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都平安吗？怎么没有看见顾姑娘呢？我看到她和学生一起跑出来的。芙蓉和爱豆没有出来，她又回去找他们了。什么？那顾姑娘可能遇到危险了。看，芙蓉来了。芙蓉，不要怕，顾姑娘和爱豆呢？老师把我背出来之后，他又回去找爱豆。不久，我回头一看，顾老师被推到火里了，都是我们害死的顾老师。芙蓉，不要难过了，顾老师已经回天家了，他为你们舍命，就像主耶稣为我们舍命一样。西元1900年6月27日，太原东南的寿阳县城发生了第一次暴乱，烧毁 Edwards 医生的医院，顾姑娘遭到杀害。顾姑娘来自英国，她是一位优秀的教师，也是一位虔诚的基督徒。她常对学生说，有许多人爱你们，可是中国的女孩们连什么叫爱都不知道。于是她放弃在英国的舒适生活，到当时贫穷落后的中国服务。西元1898年，她来到中国，在山西省太原县府的宣教站服务。宣教站内有医院、会堂及女学堂，顾姑娘主要负责女学堂的工作。让我们追思那些光明之子，那些来自遥远国度的人们，那些与我们没有任何血缘关系，却甘愿放弃优渥的生活，把青春、财富、热血，甚至全部的生命挥洒在中国大地上。让我们纪念并传递这些大爱，让我们把生命变得更丰盛吧。